罢免林长佐势在必行。1月9号，请中正万华区的民众一起投下罢免林长佐的票。两岸统一后，当个堂堂正正的中国人，就不必被日本恐吓吃他们的核食了，就不会被美国强收保护费，还要吃他们含有莱克多巴胺的肉饼，懂吗？